喽，兄弟们，欢迎来到刘哥魔玩空间。今天终于满足你们，来录这款来自 GT 家的神天马，没有错。那么呢，这一次你看三个包装盒，非常的意外。不过一看就明白为什么这么干了，因为要懂吗？就是怕被人查。你看这边有专门的翅膀，哎，这个是单独的东西哦。然后呢，这边是素体，居然搞出了一个类似于中华小当家还是什么厨神之类的。你看还有个铁板的这个平底锅啊，这个是素体，完全不同的东西。那这个是圣衣的部分，而且大家注意看这个圣衣呢，它自己拼成了一个类似于双子座一样的圣衣形态，所以说呢跟神天马其实没有半毛钱关系。 GT 你的脑洞实在是太大了。那么我们先来拆一下这个中华小当家，来看看这个厨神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打开来，很多迷友其实微博私信给我看过这个玩意儿，他说太有新意了。来这边打开，然后呢，哇，这个是这啊，那这么说的话，这个素体完全，哦，你看这边上面有各种各样的这种，对不对？就是划痕呐、容器啊之类的。它这素体应该是要把外面这个拔掉吧？那么我们还有你看这个平底锅，所以说这个就是障眼法啊，就是掩人耳目的，底下就是头雕的部分。那么我们先把这个东西啊给它拆掉看一下。OK， 那么拆开之后呢，就会发现其实这一次的素体啊，下半身居然不在这一边，而这个你看自己其实可以完全拼成一个直立的状态。这个什么，这个是小当家或者是厨神的圣衣形态吧，底下铁脚正好能够插在这里。这个是我们的新史的第一套圣衣，也算是挺好玩的一个创意啊。我们拿开来，那么重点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头雕的方面，因为素体还没全部拼好嘛。这一次的头发的纹路我们来看一下 GT， 大体我觉得你看这边还是很明显的这种大水口啊，这个细致的程度只能说国产没有办法做到了，代工厂毕竟比较便宜嘛。然后呢头雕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星星大魔王，可以说国产 GT 应该是首当其冲做的非常漂亮的，包括它的瞳孔还有眉毛等等细节刻画做的没毛病。然后呢这边有一张呐喊的脸也很漂亮，大家觉得如何？可以弹幕告诉我一下，我觉得很漂亮啊，基本上还原了。然后呢这边是斜视的脸，或者说是便秘的脸，最后一张是闭眼的脸，可以说做的是非常细致的 GT 好样的。那么来看一下它的下一个下半身到底在哪里，如果没有猜错的话应该是在这边吧。这一次真的玩得很大，就是连素体啊都不给你完全直接的，就是死无对证。你说我这个什么，哎，你看一下到底什么东西啊，对不对啊？在这儿你看下半身分尸现场，这边很明显就是这一次的翅膀的部分。那么就按照 GT 的老路子吧，你看这个呢并不是什么神天马，它只是一个神似神天马的，居然能够拼在一起变成一个哎新的玩意儿，对不对？那么呢这边是它的翅膀的部分，有点像是射手座的那个翅膀，对吧？有点像射手座的那个翅膀，跟我们的这个原先的万代的这个三代素体时期的神天马好像是不一样。等一下我们拿出来简单的做个对比啊，你看这边两个还是很漂亮的翅膀的。那么我们再把这边两个脚部啊给它拼起来吧。那么拼完之后呢，可以看到这个素体终于呈现在我们面前了。EX 的素体，我们终于等到了 EX 的神小强系列，还是要感谢一下 GT 的。而这一次呢，大腿的拼装非常的简单，但是呢，带来的一个问题就是，好像下半身不算特别的紧，特别是我这只脚，大家来看一下，摇晃的时候，对不对？这只脚还是有一些晃动的，不知道全部拼完之后会不会受影响啊？那至于其他的方面，其实前踢啊、后踢这边有点松，侧踢还可以，膝盖弯曲 OK 没问题，铁脚非常的紧，然后手臂的部分啊包括腰部旋转啊这个上面都没什么问题的，这个素体啊没毛病。那么最后来看一下它的圣衣的部分，你看这个拼出来，说实话如果 GT 啊自己玩一些东西，你看设计成这个样子其实也完全没问题。如果你还更牛逼，像是变形金刚一样，明明是拼成这个样子，但实际上呢偷偷摸摸你可以变成一个神天马的圣衣形态，哇，那真的是创举啊。不知道啊，不能要求过高好不好。那么来看一下这边内部的细节了，可以看到这一次的
所有的神圣衣的部分就展现在面前，颜色看起来是那种动画的 TV 配色，并不是十周年，毕竟我已经有万代十周年了，这个配色哪一套也是很好看的。然后呢，这边是手型方面来看一下，应该就是普通握拳手啊、袭胸岛、五毛党啊，应该就是这三副吧。然后还有两对的手脚。 OK， 我们直接拆出来开始人形的着装了。接着我们直接进入人形着装的部分，一边着装一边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一次他的圣衣到底涂装还有哪一些是金属含量，好吧。然后呢，我们直接给他大腿的部分开始拼装了。我相信 GT 应该来说作为一个综合实力还算不错的一个国产厂家，拼装肯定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然后呢，这边铁脚的部分，刚才我试了一下铁脚啊，非常的紧，然后来看一下这次能不能够顺利安装啊。那这款玩具呢，非常多的迷友，几乎是每天我都收到很多的迷友给我私信说，刘哥你的神天马的怎么还没有做视频啊。我这一次呢并没有拿到评测件，所以说我是跟着大货一起在那个嘻哈模型玩具店拿到手的，所以说这是比较慢一点，可能你们已经习惯了，我以前都会在上市之前或者说是上市当天我就发出来了，这次是我自己买的，反正200多块钱对我来说是真心喜欢的东西，我觉得我好不容易等到了一个 EX， 有没有评测件都无所谓，对吧。但是这次没有办法给你们第一时间做，我也是一到手马上就给你们做视频了。好嘞，那么整个下半身就已经拼得差不多膝盖架，我相信应该没有问题啊。这边给它扣进去一下，来看一下 EX 的魅力所在吧。哈，我们心心念念等着 EX 终于等来了，不是万代而是一个国产厂家，所以无论怎么样我就是想要这个东西，哪个厂家给我的我就啊支持哪个厂家，这一点的话我是觉得没有什么问题的。来，铁脚给它调整一下。好嘞，下半身紧实程度没有任何的问题。那么来演示一下，展示一下它的整个的这个圣衣的部分了。整个的这一片全部拼装的都是金属部件，包括它的小翅膀的部分。那整个上色方面呢有一点点淡淡的淡青色，然后呢这一次的这个怎么讲，一个这种金色的部分其实我觉得刻画的还可以，对吧。涂装方面大家认真看一下还算可以吧，这一次 GT 作为漆面一直不是它的强项，这一次我感觉做的还行，但是呢没有万代那么的锐利，对吧，还是有一些那种肉肉的感觉，这是我个人的感觉啊。那么下半身没有什么问题，然后呢腹甲的部分是塑料部件，这个不用想了，肯定是塑料部件，给它拼上去一下。来，好不容易又玩到了一个啊圣衣神话，我也是等得很心焦啊，你们以为呢，我也很想跟你们介绍圣衣神话的玩具啊，终于等到了。那盖腹甲的部分呢是塑料的，这边上臂甲跟下臂甲都是金属部分，都是金属的材质，应该来说拼完之后还是挺有重量感的。它就是除了腹甲包括翅膀还有它的等下的围脖的部分，其他都是金属含量。来，那么过几天我再把我的那个就是有好心迷友借给我的那个明水瓶赶紧把它录成视频吧，因为已经放在我这边好几天的时间了，不能再耽误人家了。明水瓶我自己可能真的买不起了，太贵了，想当年我们玩明晶的时候都是多么的便宜啊，200多300多，明巨蟹算是我买的最贵的也才358，那个时候你看看现在啊，现在都是四位数了，明晶系列简直了，买不起，真的买不起啊。主要我也觉得它不值，对不对，不值这个价格，1000多块钱我买你个那个东西，嗯，你又不是神黄金系列。哎，这个手我必须得说一下，其实不是很好拼啊，对吧，它底下这里比较突出一点，难道是应该穿得更上去一点吗，这个手型我不想 NG 哦。来进去，应该来说 GT 的这个手型哦没问题，但是呢比较妨碍它的可动性，手就有点干涉。好嘞，那么整个身体的部分来看一下啊，这个 EX 的素体好像有点太高了，放下来一点。来，我们慢慢的来享受啊，来享受一下又一次给我们带来新的这种系列，一个一个补全，是不是能够有什么 EX 的这个雅典娜，对吧， EX 素体雅典娜，但是我觉得女性素体好像没有必要做 EX， 对吧，做那么高干嘛呢。那这边的裙甲的部分也全部都是金属的，我们等一下慢慢来给你们展示啊。前扣式的，我很喜欢的这种裙甲的部分是前扣的，因为我特别不喜欢那种滑槽滑来滑去的，特别不舒服。那这个呢直接就是我最喜欢的这种前扣式的，扣的也非常紧，没问题。好，那么目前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细节表现啊。那这边呢涂装方面
我是在镜头外面可以看到这边明显前裙甲的颜色，你看跟下面是有色差的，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出来，好像有点色差啊。这边底下是比较淡的，这边上面呢明显颜色都有点偏绿了，然后呢整个金色的方面也是有点发青的感觉，有点好像有点发霉了，这个颜色方面好像有一点不一样。然后呢旁边的这个刻画，这边的刻画还是挺锐利的哈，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后面来看一下这个长长的裙甲，都是金属部件，都是金属的，没有涂歪，没有涂歪，这点 OK。 然后呢手臂部分涂的也还可以，这一次的 GT 呢应该来说大家买到手啊，对于一个国产，特别是如果你是很少玩国产的，好不容易碰到一个万代等不着，然后呢你想哎呀买一个国产试试看吧，我相信你去第一次买这个的话应该不会太让你失望的。那么胸甲部分也是一个金属部件，我们再把这个塑料围脖，这个呢是塑料的围脖啊，没有办法，可能也是照顾到一个这个造型方面吧。那么这边给它扣进去，然后呢这边啊，但是这一块大家认真看一下，很明显上面是不是感觉到非常的脏乱，而且没有那种非常油亮的感觉，很明显这块好像漆涂的涂崩掉了，一点都没有那种亮的感觉，好像有点战损的胸甲啊，这点就是我有点郁闷了，有点郁闷了，不是很漂亮。你看很明显上面跟下面一个塑料那么亮，底下这边胸部啊明显是比较暗沉的，特别是副甲也是一样的。 OK， 那么已经快拼完了，很顺利，可以说很顺利，主要是我跟大家聊天聊了说的比较多的事情啊。来大家感受一下啊，没有肩甲还要拼上去，这个肩甲的部分上下两片也是一样的，而且呢它全部都是金属，下面金属上面金属，然后呢金色的涂装方面 OK， 可以 GT OK， 没有任何问题，我很满意，我很满意。反正我对于国产本身就要求不高，你大概就 OK 就行了，是吧？那这边肩甲不要告诉我啊。OK， 进去了。然后呢，第二层肩甲我们等一下挑出来啊。好，很漂亮。EX， 对，我就是喜欢 EX。来，具体加油。有没有一些那种啊，这个什么明三神，你也搞出个 EX， 牛逼了！明三神抢在万代的前一步。你能不能做出来，甚至是 EX 哈迪斯搞出来，我跟你讲我直接给你当场跪一下了，太棒了。来兄弟们看一下这个，现在你们觉得如何呢？可以弹幕告诉我一下觉得如何，这个造型身形很修长对不对，但感觉这个脚啊好像稍微扁了一点，没有那种高挑的感觉。那最后一步我们把头给它插上去，身高要有点高了，因为它等下翅膀的部分啊。来吧兄弟进去，好，进去了 ，OK 了，没问题了。然后呢，我们再把前面的头盔，这次的头盔呢，头盔依旧是塑料部件，然后呢带着前发，而且它还附带了一个，这个是大的附带一个，本来是拆出来的时候前面是小的这个头盔，我把这边前面小的给它拆掉了，然后换上这个大的。大家觉得哪个更好看呢？我是觉得大的好像前面带金的好像更好看吧，对吧？我是更喜欢这个大的，然后呢给它扣进去。非常顺利，没毛病 OK。 哇塞， EX 素体的星星大魔王啊，很修长，非常修长。那最后一步呢，就是把它极其加分的神小强，每一个啊一步一步打怪升级穿装备变成神之后，它的这个翅膀。好，那么我们这款 GT 的神天马的整个人形着装就已经拼装完成。那么这款 GT 神天马在造型上并没有让我失望， EX 素体的优势展露无遗，让身高只有1.65米的星星大魔王一下子变得修长挺拔，英姿飒爽，男主角光环爆表，突然之间让我们都有点不适应了。不过想想也是，老车好不容易在最后憋出大招，给吴小强穿上了超越黄金圣斗士媲美诸神的神圣衣，如此华丽美型的外观给三代素体穿真的是太可惜了。我一直期待着哪一天能够万代把他们EX 化，结果呢 GT 率先做了出来，而且表现还如此的优异，真的让我非常的满意，也算是圆了我一个念想。至于细节刻画还有上漆这些方面，对比以往 GT 的产品来说算是略有进步，不过不失，但是比起万代还是有差距的。考虑到国内神话厂都属于小作坊级别，而且呢圣衣神话又是素质较高的玩具，目前 GT 这种做工虽然不能让我们非常的惊艳，但是至少大体合格，也算是可以接受吧。
接着进入到对比的环节，我这边拿出我之前做过视频的万代十周年的神天马来进行个简单的比较。哇塞，两个翅膀真的是会碍事儿啊！大家来投票一下，你们觉得哪一个更好看呢？左边好看的请打一，右边好看的请打二，在弹幕中说说你们的观点。那么我刚才在微博包括 B 站上面都问过大家，结果呢让我很意外，就是很多人还是选择了二，虽然说一的比重可能多一点，是6:4吧。其实我心目中是觉得左边这边很明显是要漂亮非常的多，但是我觉得输就输在翅膀的比例上。很明显你看这款万代的，虽然说它身形方面由于碍于三代素体比较的矮小，而且呢比例方面不是很好，但是它翅膀你看几乎跟它的身高是一样高的。而这款呢明明很高挑，但是它的翅膀感觉褶皱感很强，但是呢没有那种这样子的特别大的，如果能够做的比较的大的话，我觉得是更好看啊。反正我心目中是觉得外形上这款有了 EX 素体加成之后的 GT 神天马是更好看的，你们觉得如何呢？可以弹幕来告诉我一下。至于颜色方面不要比了，我是很喜欢这种艳丽的十周年配色，但是很明显左边这边是更还原的。最后来简单的展示一下它的翅膀吧，对不对？有了翅膀你都神小强了，神了，当然是翅膀张开来展现一下你的霸气程度，对不对？那么我这边呢把手摊开来，星星大魔王突然间做出了一个非常优雅的姿势啊，来吧，摊开你的翅膀，这个有一点怎么讲，神射手的那种低配版本有一点像。这个翅膀还是挺有造型的，就是如果能够再大一点的话可能更漂亮。 OK， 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边结束了。整体来说这款玩具我该说的都说的差不多了，235块钱的价格能够买到一个万代没出，但是呢现在 GT 出出来的一个玩具我还是非常支持的，希望 GT 后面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的 EX 化的好的这个圣衣神话的系列。好嘞，今天视频就到这边，喜欢我视频的话记住点击订阅，还有关注，还有关注一下左下角刘哥魔丸的微博，有什么问题都可以上来私信我，我都会回复的。那么兄弟们下期视频再见了，拜拜。